我就问你一句，就是我最理解的是你，我最爱的是你啊，弟弟。Of course, do do. Of course, I love you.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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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I love you too. I love it. I love it too. Dang, dang. 好了，这个老姚和 Tina。很羡慕你们从相知相识，就跟童话故事一样的啊。然后呢，我也唱一首觉得像童话故事那样的一首歌。What is it？ 对，以前会唱这首《天天》，送给老杨和 Tina。哦，这个 intro， 哇。就是我之前在悉尼澳洲念书的时候去 KTV 天天唱的歌，就这个天天这个 intro。 太阳天或下雨天，人挤人的咖啡店，找一个能想你舒服的角落，看着情人间靠近，慢慢转开我视线，有个女孩让我好想念，我的心已经飞到这个城市的另一边，就看着你我爱的脸，把心里的感情都对你说、啊、马路上天天都在塞，每个人天天在无奈，没有你日子很黑白，原来这样想要你在我身边，分享生命中的一切，我想要天天说，天天说、哦、天天对你说我有多爱你、哦哦哦、马路上天天都在猜，每个人天就是恋爱后，我只想躲在你的身边，分享生命中的一切，我想要天天说，天天说、哦、天天对你说我有多爱你。天天说、拜一个拜一个，来来，三二一，两个两个，谢谢胡哲，谢谢，送给 Tina 老姚啊，太厉害了，谢谢亮哥。我今晚想说一句，亮哥是百万和声，百万伴奏，但是亮哥是千万 vocal。 I love 亮哥，千万 vocal， 千万都低了，真的。人家在2005年就拿过全国冠军了。这就是哥哥弟弟的。等，我再补一个。啊，这位在2003年就拿过冠军了。下一首张宇什么歌呀？这首歌名字非常响亮，叫做《恋爱666》。那还等啥？赶紧的吧，好吧。来，哎，花子。
不要。他带来的这首歌曲名字叫做《恋爱六六》。